很多人请了一堆厚厚的经书回家，心里发愿要精进，可真正翻开，没读几行，眼皮就开始打架，每个字都认识，连在一起却像天书，最后干脆供在佛桌上，以为早晚上一炷香，磕几个头就是在修行了。但我要告诉你，这第一步可能从一开始就走错了。我不是反对读经，而是要告诉你一个被许多人忽略的秘密。经书不是用来读的，是用来悟的。没有基础就直接啃经典，就像没练过内功的人硬拿一本加密的绝世武功秘籍，那些古汉语、记诵体，还有层层叠叠的象征与隐喻，都是一道道密码。没有心法口诀就硬闯，最后要么放弃，要么走入误区，把空理解成啥都没有，把涅槃当成死掉，完全偏离本意。佛门里有一句老话叫依义不依语，这句话出自《大般涅槃经》，意思是说我们要依赖佛法真正的义理，而不是执着于文字表面。文字只是指月的手指，不是月亮本身。可惜太多人盯着手指看，忘了抬头看月亮。2000多年来，佛法传承靠的不是书本，而是心印。为什么现在的经书这么难懂？因为他们本就是写给已经有了基础的人看的。古人讲究师承，没有师傅领进门，你自己摸索，就像在迷宫里打转。经书里的每一个概念，背后都连接着一个庞大的认知体系。四圣谛、缘起性空、无常无我，这些不是知识点，而是需要安装进你大脑的操作系统。没有这个系统，经书就是一堆乱码。我们常常把经书神圣化，却忘了它本是指引生活的工具，供起来是尊重，读进去才是受用。很多人害怕读错，害怕亵渎，所以宁愿不读。这种敬畏心是好的，但过度的敬畏反而成了障碍。佛法是人法，是解决人生痛苦的方法，不是摆设。佛陀当年说法用的是当时的大白话，是为了让听的人懂，而不是为了让后人猜。所以不要怕不懂，只怕你不问；不要怕走错，只怕你不走。今天的影片就是为了帮你打破这层恐惧。我们要把高高在上的佛法拉回到你的人间烟火里，让它变成你面对挫折时的勇气，变成你处理关系时的智慧，变成你夜晚入睡前的安宁。这才是佛法该有的样子。如何正确的入门佛法？如何真正走上一条不跑偏的路？这条路其实只需要记住3个字，但这3个字不是随便说说，它们是通往解脱的阶梯，是无数祖师大德用生命验证过的轨迹。在我们正式开启这段旅程之前，我想邀请你在评论区打下一句祝福的话，可以是愿开智慧，也可以是平安喜乐。这不仅是一个留言，更是一次心念的种下。当你打出这行字的时候，你已经准备好要改变了。接下来我先讲一个故事。这个故事里的人和你我一样，曾经迷失在文字的海洋里。他拥有最多的经书，却拥有最少的安宁。他的经历或许就是你的写照，而他的转折也将成为你的起点。请静下心来，因为真相往往藏在最不起眼的地方。在古代的一座深山古刹里，住着一位名叫文远的法师。他在当时的佛教界名气非常大。为什么？因为他记性太好了。大到什么程度呢？整个藏经阁里的经典，他几乎都能背诵下来。不管是艰涩的唯识论，还是浩瀚的华严经，只要有人问起哪一句在哪一卷哪一行，他都能脱口而出，分毫不差。各地的学人慕名而来，带着各种疑难杂症，文远法师都能引经据典，给出完美的解答。人们都说文远法师就是一座活着的藏经阁，是佛法智慧的化身。可是很少有人知道，每到夜深人静的时候，文远法师却睡不着。
他常常独自坐在禅房里，点着一盏昏黄的油灯，周围堆满了翻开的经书。他拥有那么多的知识，那么多的理论，可每当生死烦恼袭来，当无名的恐惧在心底升起时，那些滚瓜烂熟的经文却像是一堆冰冷的石头，压得他喘不过气。他明白所有的道理，知道万法皆空，知道诸行无常，可当他面对自己的心跳，面对深夜的孤独时，那个知道道理的我依然会害怕，依然会焦虑。有一天深夜，寺庙里来了一位挂单的行者。这人穿着粗布衣服，脚上的草鞋还沾着泥巴，身上背着一个破旧的包袱，里面没有经书，只有一个钵和几件换洗衣物。他看起来普普通通，甚至识不了几个字。按照规矩，文渊法师本不必亲自接待，但不知为何，当他看到这个行者清澈的眼神时，心里忽然动了一下，便亲自将他引到了禅房。文渊法师本想考教一下对方的功底，便随口问了几句经文中的义理。行者笑了笑，摇头说自己不懂那些大道理，只会吃饭睡觉，扫地挑水。文渊法师心里有些失望，心想这不过是个普通的苦行僧罢了。他忍不住叹了口气，说道：佛法深如大海，若不读经论，如何能渡生死之河？你这样盲修瞎练，恐怕终究是徒劳。行者没有辩解，只是拿起桌上的茶壶，给文渊法师倒了一杯茶。茶水热气腾腾，行者问：师父，这茶烫吗？文渊法师说：烫。行者又问：那您放下吗？文渊法师愣了一下，伸手握住了茶杯，因为烫，他下意识地松开了手。行者看着他，平静地说：您看，身体知道烫，自然就放下了，可心里知道苦，为什么却放不下呢？这一句话，文渊法师怔住了，看着桌上的茶杯，久久无法言语。他背诵了那么多关于放下的经文，讲了那么多关于无助的道理，可此刻面对一个不识字的行者，他竟然无言以对。行者并没有停留，喝完茶后便起身告辞，说是要继续赶路，去寻找一个能让他心安的地方。文渊法师急忙追出门外，问道：你要去哪里找？行者回头指了指脚下的路，说：不在书里，在路里。说完便消失在夜色中。那一夜，文渊法师没有再翻开经书，他坐在黑暗中，反复琢磨着行者留下的那句话。他开始怀疑自己这些年来拼命累积的知识，究竟是在帮他解脱，还是成了另一种束缚。他拥有地图，却从未真正上路；他拥有药方，却从未真正服药。那些经文里的字句，曾经是他引以为傲的资本，现在却变成了横亘在他与真理之间的高墙。他忽然明白，自己缺的不是更多的知识，而是一个能带他穿过这层迷雾的向导，一个能让他把知识变成体验的契机。第二天清晨，文渊法师做了一个震惊的决定。他锁上了藏经阁的大门，脱下了象征地位的袈裟，换上了简单的布衣。他告诉弟子们，他要出去走走，去寻找那个行者走过的路。人们都说他疯了，放弃了那么高的声誉，去追求一个虚无缥缈的东西。只有文渊法师自己知道，他心里那团火被点燃了。他不再满足于做一个解释佛法的人，他想成为一个体验佛法的人。他背起行囊，踏上了未知的旅程。这一步是他人生中第一次真正的闻，不是听闻更多的理论，而是听从内心的呼唤，去寻找真正的善知识。文渊法师的故事说到这里，你可能已经察觉到了一丝端倪。他拥有那么多的经书，却无法安顿自己的心。那个行者没有给他任何新的知识，却让他放下了执着。这背后的秘密，其实就是我们今天要探讨的第一个核心概念——闻。很多人以为闻就是听，就是读，就是记忆，
其实不然，文的真正含义是拿到一张正确的地图。这张地图不是你自己画的，而是那些已经走过这条路的人留给后人的指引。在佛法里，这叫做亲近善知识。善知识不是那种会说漂亮话的人，而是能帮你指出盲点的人。就像文渊法师遇到的那个行者，他没有背诵任何经文，却能用一杯茶点破文渊法师多年的迷思。这就是善知识的力量，他不给你答案，而是让你看到问题的所在。现代人学佛最大的误区就是以为可以自学成才，拿着经书自己啃，遇到不懂的就查注解，查来查去，越查越糊涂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没有那个参照系。就像一个从没出过海的人拿着一张航海图，却不知道哪边是北，哪边是南。地图再精细，对你来说也只是纸张。所以文的第一步是找到那个能帮你建立认知体系的人。这个人可能是你的师父，也可能是某位大德的开示，甚至可能是一句点醒你的话。核心不是形式，而是你能否透过它建立起对佛法核心概念的正确理解。四圣谛、缘起性空、无常无我，这些不是用来背诵的名词，而是需要用来观察世界的工具。四圣谛告诉你，痛苦是有原因的，是有方法可以止息的。缘起性空告诉你，万事万物都是因缘和合而生，没有永恒不变的本质。无常无我告诉你，你执着的那个我其实只是五蕴的暂时聚合。但文只是开始，拿到地图不等于到达目的地。接下来你需要把这张地图内化，变成自己的方向感。这就是第二个核心概念。思不是简单的思考，而是像侦探一样对自己的每一个念头进行审视和追问。到底什么是无明？诸行无常究竟是什么意思？那个让我痛苦的我到底是什么？这些问题不能只停留在书本上，必须在你心里激起回响。文渊法师在遇到行者之前也能回答这些问题，但他的回答是背诵来的，不是体悟来的。所以他睡不着，因为他知道的答案无法解决他的痛苦。思的过程是一个不断质疑和验证的过程，你需要用自己的生活经验去检验这些法理是否真实。比如无常，你不能只是知道这个概念，而是要去观察。观察办公室的人来人往，观察杯中的茶由热变凉，观察自己的情绪如何升起又落下。当你真正看到无常的时候，你就不再需要背诵这个名词了，因为它已经变成了你的体验。再比如无我，你不能只是理解这个理论，而是要去留意每次生气时，那个愤怒的我是如何像演员一样瞬间登台的。当你看到那个我的虚幻性时，你就不再容易被情绪绑架了。这就是思的力量，它让你从被动的接受者变成主动的探索者。你不再依赖别人的答案，而是开始寻找自己的真相。这个过程可能会有点痛苦，因为你是在挑战自己多年来的认知习惯。你会发现自己以前的很多想法都是建立在错误的前提上的。你会发现自己执着的那些东西其实并没有那么重要。但这种痛苦是必要的，就像手术一样，只有切开伤口才能清除病灶。没有这个痛苦，你就无法真正成长。但闻和思还不够，就像你拿到了地图，也熟悉了路线，但如果你不真正上路，你永远到不了目的地。接下来就是我要说的第三个最关键的核心概念。在山脚下有个叫智澄的居士，他和之前的文渊法师不同。文远是困于文字，智澄却是困于道理。智澄是个聪明人，生意做得很大，脑子转得飞快。他接触佛法的时间不长，但悟性极高。
那些高深的理论，什么缘起性空，什么心外无物，他听一遍就能懂，甚至还能头头是道地讲给别人听。身边的朋友都佩服他，说他是有慧根的人，是真正入了门的人。志诚自己也这么觉得，他常常在心里想，你看那些老修行还在磕头念诵，我已经明白了宇宙人生的真相。这种优越感成了他修行路上最大的隐形障碍。直到那一年，变故突然降临，一场突如其来的市场波动，让志诚多年的心血瞬间化为乌有，不仅破产，还背上了沉重的债务。那一夜，志诚独自坐在空荡荡的办公室里，窗外是城市的霓虹灯，窗内是冰冷的现实。他试图用佛法来安慰自己，他在心里默念，凡是所有相皆是虚妄，这一切都是无常的，都是空的，我不应该痛苦。可是胸口那股憋闷的感觉像一块巨石压在那里，喘不过气来。他越是告诉自己不要痛，痛感就越清晰。他越是告诉自己这是空，那种失去一切的恐惧就越真实。他发现自己被骗了，不是被佛法骗了，是被自己的聪明骗了。原来知道道理和做到道理中间隔着一条巨大的鸿沟。他在心里构建了一座精美的佛法大厦，可现实轻轻一震，大厦就塌了。他感到深深的羞愧，甚至开始怀疑佛法是不是真的有用。这种自我怀疑比破产本身更让他绝望。他觉得自己像个伪君子，嘴上说着放下，心里却死死抓着不放。在这种近乎崩溃的状态下，志诚想起了附近山上的一座小庙。他不是为了求保佑，他是想去问问为什么道理救不了命。他见到了庙里的一位老僧，法号慧明。慧明师傅很普通，每天就是种菜、劈柴、扫院子。志诚见到慧明师傅，就像抓住了救命稻草，把自己所有的理论困惑，所有的痛苦挣扎，一股脑地说了出来。他说自己懂空性，懂无常，可为什么还是这么痛？是不是自己业障太重？是不是佛法不灵？慧明师傅听完，没有给他讲经，也没有安慰他。师傅只是递给他一把扫帚，指了指院子里堆积如山的落叶，说痛就对了，不痛说明你还没活明白，先把这院子扫干净再说。志诚愣住了，他本以为师傅会给他什么高深的开示，会帮他分析因果，没想到只是让他扫地。他心里有些抵触，但还是接过了扫帚。秋风瑟瑟，落叶一边扫一边落，志诚扫得很烦躁，每一下都带着情绪。他想着自己的债务，想着别人的背叛，扫帚在地上划出刺耳的声音。慧明师傅坐在旁边的石凳上，静静地看着他，突然说：“你扫的是叶子，还是心里的垃圾？”志诚手停在了半空，这句话像针一样扎进了他心里。他看着满地的落叶，突然发现自己一直在抗拒当下的状态。他抗拒破产，抗拒背叛，抗拒痛苦。他嘴上说接受无常，心里却在拼命拒绝无常的发生。他想要的空，不是真正的空，而是逃避痛苦的借口。真正的空，是允许痛苦存在，允许落叶存在，允许这一切发生，而不去评判它，不去抗拒它。那天下午，志诚扫了3遍院子，汗水湿透了衣背，心里的燥热却慢慢退了下去。当他第4次拿起扫帚时，他不再想着赶紧扫完，也不再想着自己的遭遇，他只是专注地看着扫帚划过地面，看着落叶被聚拢，听着风吹过树梢的声音。那一刻，痛苦依然在，但它不再是一个需要被消灭的敌人，而只是当下的一个现象，就像落叶一样，落了就扫，扫了又落，仅此而已。他忽然明白，之前自己所谓的懂，只是头脑层面的理解，那种理解是脆弱的，是经不起考验的，而真正的懂是身体力行的体验，是在痛苦中依然能保持觉知的能力。夕阳西下，院子终于干净了，
志诚放下扫帚，走到慧明师傅面前，深深鞠了一躬。他没有说话，但眼神里有什么东西不一样了。之前的焦躁和优越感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沉稳和平静。慧明师傅笑了笑，说：“明天再来扫吧。”志诚点点头，说：“好。”这2个字很简单，却重如千钧。他知道明天的落叶还会落，明天的困难还会出现，但他不再害怕了，因为他找到了一种面对的方式，不是逃避，不是压抑，而是直面。志诚的故事到这里其实才刚刚揭开修行的真正面纱。他拿着扫帚站在院子里的那一刻，才明白什么叫做修。很多人听到修这个字，第一反应就是打坐、念咒、诵经，或者去寺庙里做义工。这些当然都是修行的形式，但它们不是修的核心。修的本质是把文和思的成果真正融入到你的每一个当下，每一个呼吸，每一个起心动念里。志诚之前的问题在哪里？他闻够了，也思够了，但他从来没有真正修过。他把佛法当成了知识储备，当成了应对顺境的心理安慰。可一旦逆境来临，那些知识就像纸糊的墙，一捅就破。为什么？因为知识是外在的，体验才是内在的。你知道火是烫的，和你真正被火烫到是2回事。志诚之前只是在理论上知道无常，知道空性，但他从来没有在痛苦中真正体验过这些概念。直到那场变故把他逼到了墙角，他才被迫直面真相。修的第一个关键是直面，直面你的痛苦，直面你的恐惧，直面你的不完美。很多人修行其实是在逃避，他们用佛法来合理化自己的逃避行为，用空性来否认自己的真实感受，这恰恰是最大的误区。佛法不是让你变成没有感情的木头人，而是让你能够完整的体验所有的情绪，却不被情绪绑架。志诚在扫院子的时候，痛苦依然在，但他不再抗拒它了。他允许痛苦存在，允许落叶存在，允许这一切发生。这种允许就是修的开始。从佛教的法理来看，这叫做如实观照。如实就是按照事物本来的样子去看，不添加你的评判，不添加你的期待。你痛苦就看着痛苦，你焦虑就看着焦虑，不要试图改变它，不要试图消灭它，只是看着它。当你能够这样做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一个奇妙的现象，情绪依然会升起，但它不会停留太久，它像云一样飘过来又飘走。你不再是那个被云遮住的人，你是那片天空，看着云来云往。这就是修的核心秘密。它不是要改变外面的世界，而是要改变你看待世界的方式。志诚扫院子，扫的不是叶子，是他心里对落叶的抗拒。他之前抗拒破产，抗拒背叛，抗拒痛苦。他想要一个没有落叶的院子，想要一个没有痛苦的人生。但这可能吗？不可能。落叶是秋天的必然，痛苦是人生的必然。你抗拒必然，就是和自己作对。修的功夫就是学会和必然和平共处。再深入一层，修的本质是觉知的培养。觉知是什么？就是你知道自己在做什么，知道自己正在经历什么。志诚在扫第一遍院子的时候，心是乱的，他想着债务，想着背叛，扫帚只是机械的在动。这时候他没有觉知，他被念头带走了。扫到第4遍的时候，他开始专注在扫帚划过地面的感觉，专注在落叶被聚拢的过程。这时候觉知回来了，他回到了当下。觉知就像一盏灯，黑暗不会消失，但你能看清黑暗里的东西了。从唯识学的角度来看，我们的心有2种运作模式，一种是自动导航模式，被习气和业力推着走。你生气，你都不知道为什么生气，
情绪起来了就跟着跑。另一种是觉知模式，你知道自己在生气，你知道这个生气是怎么升起的，你知道它什么时候会落下。修行的过程就是从自动导航模式切换到觉知模式的过程。这个切换不是一次性的，而是需要反复练习的。志诚扫一次院子不够，他需要每天扫，每天练习，直到觉知成为他的本能。很多人问，修到底要修什么？其实就修一件事，在每一个当下保持觉知。吃饭的时候知道自己在吃饭，走路的时候知道自己在走路，生气的时候知道自己在生气。听起来很简单，做起来很难，因为我们的心习惯了四处游荡，习惯了活在过去和未来，很少愿意停留在当下。修行的功夫就是把心拉回来的功夫，每一次拉回来都是一次修行，每一次走神都是一次练习的机会。这里有一个常见的误区，需要特别提醒大家。很多人把修理解成压抑，生气的时候告诉自己不能生气，焦虑的时候告诉自己不能焦虑。这不是修，这是自我欺骗。压抑的情绪不会消失，它只会潜伏起来，在某个时刻爆发得更厉害。真正的修是允许情绪存在，但不被情绪控制。你可以生气，但你知道自己在生气；你可以焦虑，但你知道自己在焦虑。这种知道就是自由。志诚后来为什么能变？不是因为他不再遇到困难，而是因为他学会了在困难中保持觉知。债务还在，但他不再被债务带来的恐惧吞噬；背叛还在，但他不再被背叛带来的愤怒控制。他依然是那个志诚，但他看世界的方式变了。这种变化不是头脑层面的理解，而是身心层面的转化，这才是修的真正力量。从缘起性空的角度来看，修的意义更加深远。万事万物都是因缘和合而生，没有独立不变的本质。你的痛苦，你的快乐，你的成功，你的失败，都是因缘的产物。你无法控制因缘的生灭，但你可以控制自己面对因缘的态度。修就是培养这种态度，一种不执着、不抗拒、不逃避的态度。当你能够这样面对世界的时候，你就自由了。但修不是一蹴而就的，它需要时间，需要耐心，需要持续的练习。志诚扫了一次院子，有了片刻的体悟，但这不够，他需要明天继续扫，后天继续扫，直到这种觉知成为他的生命状态。修行没有终点，只有过程。每一个当下都是修行的机会，每一个念头都是修行的素材。你不需要去远方寻找修行，修行就在你的生活里，在你的工作里，在你的关系里。文远法师和志诚两个人走了不同的路，但最终都指向同一个方向。文远从文字中走出来，志诚从理论中走出来。他们都发现，真正的佛法不在书里，不在嘴里，而在心里，在脚下。这条路2000多年来已有无数人走过，佛陀走过，达摩走过，六祖走过，无数无名的修行者走过。你不需要发明新的方法，你只需要沿着他们的足迹走出自己的路。修的最后一个秘密是不要期待结果。很多人修行带着强烈的目的性，我想开悟，我想解脱，我想没有痛苦，这种期待本身就是一种执着。修行的真正态度是只管耕耘，不问收获。你扫你的院子，扫干净就好，不要想着明天会不会再落叶子。你修你的觉知，保持就好，不要想着什么时候能开悟。当你放下期待的时候，收获自然会来。走到这里，你可能已经明白，佛法不是用来供奉的，是用来生活的。但明白是一回事，做到是另一回事。
很多人听完道理，当下觉得很有收获，可回到现实生活，该焦虑还是焦虑，该生气还是生气。为什么？因为发心不对，心态没调整好。发心是什么？就是你做这件事儿的初衷，你内心最深层的动机。很多人学佛的发心其实是有问题的。有人是为了求保佑，希望佛菩萨保佑自己升职加薪，保佑家人平安健康。有人是为了求神通，希望修行之后能有特异功能，能预知未来。有人是为了逃避，觉得现实生活太苦，想找个精神寄托。这些发心不能说完全错误，但都不够纯正。真正的发心应该是为了解脱，为了看清生命的真相，为了不再被烦恼束缚。这个发心不为自己求安乐，但愿众生得离苦。当你把注意力从自己身上移开，转向更广阔的众生时，你反而会发现自己轻松了。心态的调整同样重要。修行路上最常见的误区就是急于求成。今天打坐，明天就想开悟；今天念经，明天就想消业。这种心态本身就是执着。佛法讲因果，讲因缘，任何事情都需要时间。种子种下去需要阳光、雨水、土壤，需要时间的酝酿才能发芽开花。修行也是一样，你不能今天播种，明天就要求收获。保持平常心才是修行的正道。平常心不是无所谓，而是不执着于结果，专注于过程。你扫你的院子，扫干净就好，不要问什么时候能扫完。有一个误区需要特别警惕，就是迷信形式。有人觉得诵经越多越好，打坐时间越长越好，吃素越严格越好。这些形式当然有其价值，但如果只注重形式，忽略内心，就本末倒置了。佛法的核心是心法，一切形式都是为了调伏内心。如果你诵经的时候心不在焉，打坐的时候杂念纷飞，吃素的时候满心傲慢，那这些形式就失去了意义。如何避免这些误区？我给你几个具体的建议。第一，每天给自己留一点独处的时间，不需要太长，15分钟就好。关掉手机，放下杂物，静静地坐着，观察自己的呼吸，观察自己的念头。这段时间不是用来思考问题的，是用来感受存在的。你会发现自己平时活得太匆忙，连呼吸都没时间完整的完成。第二，学会在情绪升起时暂停。生气的时候不要立刻说话或行动，深呼吸3次，问问自己，我现在感受到的是什么？是愤怒，是委屈，还是恐惧？当你能够命名自己的情绪时，你就已经和它拉开距离了。这个距离就是自由的空间。第三，把每一天都当作修行的机会。早上起床，感恩新的一天；吃饭的时候，感恩食物的来之不易；工作的时候，专注当下的任务；晚上睡觉，回顾一天的得失。不需要额外的仪式，就在日常生活中培养觉知。第四，找一个善知识或修行团体。一个人走容易迷失，一群人走互相扶持。不是说要依赖别人，而是需要一个参照系，需要有人在你走偏的时候提醒你。这个善知识不一定是出家人，也可以是身边的同修，甚至是一本书、一句话。第五，定期反思自己的发心，问问自己，我为什么要修行？我现在的状态和之前有什么不同？我是不是又陷入了某种执着？这种反思不是自我批评，而是自我觉察，它帮你保持清醒，不迷失在修行的表象里。这些知识如何改变你的思维？首先，你会发现自己不再那么容易被情绪控制。以前生气可能几个小时都缓不过来，现在生气，你知道自己在生气，情绪很快就过去了。其次，你会发现自己对事物的看法变了。以前觉得天大的事儿，现在看开了，知道都是因缘和合，没有什么是永恒的。
最后你会发现自己的人际关系变好了，因为你不再执着于对错，不再强求别人理解你，你学会了包容和慈悲。今天讲了很多东西，但所有的这些都只是手指，不是月亮。真正重要的不是你记住了多少内容，而是你愿不愿意迈出那一步。那一步可能很小，小到只是明天生气时多一次深呼吸；那一步也可能很大，大到彻底改变你看待世界的方式。最有用的地图从不在文字里，而在你脚下的路。这句话我希望你能记住。路是要走的，不是用来讨论的；修行是要做的，不是用来炫耀的。2000多年来，无数人走过这条路，他们不是比你聪明，不是比你更有天赋，他们只是比你多了一份坚持。这份坚持不是咬牙硬撑，而是真正尝到了法味之后的自然而然。你可能会问，我怎么知道自己走对了没有？其实很简单，看看你的心是不是越来越清安，看看你的情绪是不是越来越稳定，看看你面对困难的态度是不是越来越从容。如果答案是肯定的，那你就是在正确的路上；如果答案是否定的，那你可能需要回头检查一下，是不是又陷入了形式的执着，是不是又把佛法当成了逃避的借口。如果你看到了这里，我想邀请你做一件事，在这个视频的评论区留下一句话，不是随便的留言，而是你对自己的一个承诺，可以是愿我开始真正的修行，也可以是愿我活出佛法的样子。当你写下这句话的时候，你就是在种下一颗种子，这颗种子会在未来的某一天发芽开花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启发，请帮他点个赞，点个热推，把它分享给需要的人。也许你的一个分享就能改变一个人的生命轨迹，也许你的一个留言就能给另一个迷茫的人带来希望。这就是法布施，这就是让智慧流动起来的方式。佛法不是私有的，它是属于每一个愿意觉醒的人。最后，我想告诉你，你绝不独行，有无数的同修在路上，有历代祖师的智慧指引，有佛法的明灯照亮。你不需要完美，不需要一下子做到所有，你只需要开始。从今天开始，从当下开始，从这一个呼吸开始。这条路尽头是什么？我不知道，但我知道走在路上的感觉比到达目的地更重要，因为每一步都是觉醒，每一步都是自由。愿你找到属于自己的路，愿你活出佛法的样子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